不撞南墙不回头。最新消息报道，美国海军本福德号导弹驱逐舰于近日再次穿航台海峡。对此，美国军方大言不惭地表示，该军舰是在国际法合法的情况下展开的所谓自由航行。来来回回就这么一个借口，美国是觉得自己很聪明，还是觉得中国好忽悠呢？公然穿越台海，明眼人都能看出美国才是该地区稳定的最大破坏者。什么坚持一中原则，不支持台独，分明只是口头上说说而已。自拜登上任以来，美国这位总统频繁在台海问题上铤而走险，不断挑战中国底线。中方对此给予了不少严重警告。原以为中美近期在天津展开的会谈能够缓和中美关系，让台海地区的局势变得不再那么紧张。可没想到美方从一开始就没带一点诚意，完全不是冲着解决矛盾去的，而是在利用会谈逼中国上谈判桌。此次美军舰再一次穿台海，据统计，这已经是今年来第7次。针对美国的危险试探行为，为什么有传言美国身后的跟班们已经先一步着急了？据悉，解放军正在用实际行动亮出铁拳。东部战区新闻发言人施毅陆军大校表示，中国人民解放军对美舰进行了全程监视跟踪，将随时应对一切威胁挑衅，捍卫国家主权以及领土完整。除此之外，东部战区喊话出现一重大变化，即战区第2位发言人施毅首次公开亮相。从所属军种来看，施毅隶属于陆军。值得一提，陆军已经具备在较远距离反制海上舰艇的能力。今年5月，央视曾报道第80集团军某旅组织远火分队在渤海展开海上实弹射击演练，检验远程火箭炮对不同类型海上目标的毁伤效能。从这足以看出，解放军很可能在做随时重拳出击的准备，打响海训第1枪。此前，王毅外长警告，两岸虽然尚未统一，但台海也属于中国，这一基本事实从来没有改变，也不会改变。而台海问题更是重中之重，倘若再有任何域外势力胆敢挑衅，中国将有权采取任何必要的手段阻止。可见，王毅外长的警告绝对不是耳旁风，解放军早就在做反击的准备了。变相来说，王毅也是在释放若有下一次可以直接打的明确信号。当然，尽管到目前为止中方警告很多次，但面对美国一次次的挑衅逼迫，解放军忍耐程度越来越有限。国人或许听腻了警告，但是中国人民解放军必定有自己的应对计划，我们只需等着看就行。总之，中国正在越来越强大，担忧害怕的一定不会是我国，而是那些大力度挑衅中国的国家，他们是时候内部该敲响丧钟了。在7月27日的时候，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乘坐专机抵达了印度新德里，中间双方具体谈了什么咱们也不知道。不过在第2天，也就是28日的时候，美媒报道了一篇文章，称布林肯访印主要目的是安抚印度这个美国在亚洲的好伙计，因为布林肯对印度承诺，美国会继续维持对阿富汗的外交和经济计划。而主要指出的是，印度恰好在阿富汗拥有很多的投资，而且之前在美军撤出阿富汗之后，印度也想过直接把自己的军队开到阿富汗，当然被拒绝了而已。所以从这一点来说，美国这是在对印度许以利益。那么问题来了，美国为何需要对印度许以利益呢？其实说到这个问题，大家也都知道了，不过是又想拉4国联盟了而已。毕竟之前中印在边境对峙的时候，美国也趁势在南海搞事，给中国施压，这回也不过是想重复之前的手段而已。而如今，在许以利益的背后，布林肯和印度背地里的阴谋或许终于要浮出水面了。7月30日，环球网报道，印度在布林肯访问的时候，向中印边境增派了8架阵风战斗机。先不说这8架战斗机能不能起到什么符合印度期望的作用，单就印度自己目前在国内大概就24架阵风，却直接派了1/3到中印边境，就能看出来，印度这是心比天高啊！更不用说这之前印度不断在边境新建基础设施之类的。从另一种角度上来说，布林肯访印许诺的利益还是阿富汗的，结果差不多相同的时候，阿富汗的塔利班却出现在了天津，并且和中国外长王毅见了面，而这中间的关系很可能会持续影响中印关系。虽然中国不会过多的插手阿富汗的内部事务，但是印度是不是这么想，那就不是中国能够控制的。所以印度选择继续向美国靠拢，用部署战机来向美国递交投名状，是很有可能会发生的事。虽然中国现在全军现代化进程已经达到了一个非常良好的状态，之前也在西部军区换装了不少新装备，而且歼20战机目前还没有正式被部署到西部，但是真要支援其实也就是一会儿的事，再加上中国在西部部署了不少的导弹等等一系列的原因，以至于中国根本就不用担心印度。但是中国对于印度这种老对手还是应该礼貌性的重视一下。
最后，这里还是应该给印度提一句忠告：与美国合作无异于与虎谋皮，没准什么时候就被美国拆开吞吃入腹了。而且印度现在自身问题一堆，不思考改造自己，却总想和中国比划比划，也更是无异于自讨苦吃。自从拜登一再加大力度的挑衅中国后，国人呼吁祖国提高核武数量的话，几乎就是不绝于耳。毕竟核武器是一个遏制别国野心过于旺盛的重要制裁手段。如果今天中国拥有足够的核武器，不说堪比美俄，但也足够使美国忌惮。今天南海、台海等问题都不会越来越趋于严重化。当然，核武器的好处很多，而美国对这也非常清楚，所以我们经常能够看见美国造谣中国在哪里又新增了核发射井之类的，甚至完全无视中国说过这是风力发电站的辟谣。而且说实话，造谣中国核威胁对美国的好处确实也挺多的，比如明目张胆地对中国实施军事霸凌，以及胁迫中国加入核军控。而最近的新闻中，美国就照着这一套又来了。造谣完中国的核威胁后，又开始准备胁迫中国加入核军控。据观察者网消息，美国代表团和俄罗斯副外长在日内瓦进行了双边战略谈话。在这其中，美国代表团重新提起了想要进行三边会谈的话题，表示希望中国能够更广泛地参加核武器监控谈判。在这里先提一点，因为核武器的威力太大，不加以控制就全球一起完蛋，所以衍生了核军控。而这中间最为代表的就是全面禁止核实验条约、核不扩散条约和美俄的新削减条约等。而美国想要拉中国加入的核军控，自然是为了防止中国继续增加核武器，让美国无法继续肆无忌惮地针对中国搞军事对抗。所以美国打的算盘一直都挺好的，可惜美国人长得丑想得美，就不说中国核武器本就和美俄有着巨大的数据差，起码目前根据国际公布出的大致数据，中国应该只有300多枚核弹，而且这还是总数。相反，美俄光是战备的核弹就拥有1000多，快要2000，总数更是拥有5、6千，就不说详细数据，光是这种大致数据，中国凭啥要加入核削减条约？凭美国脸皮厚吗？另外，美国对着俄罗斯说要中国加入核军控，这是美国觉得美俄关系挺好。可惜俄罗斯不愧是中国的好朋友，在中国其实还没有说话，更没有反击的时候，俄罗斯副外长亚里布科夫就直接怼了回去。中国加入的可能性很小，甚至根本不存在，美国就是在提无理要求。当然，从另一方面来说，中国其实已经到了必须要增加核武的时候了。美国不断的挑衅行为，就是因为中国核武数量少，对美国的威胁力度不够大，所以为了更好的解决中美对抗，中国不说增加很多的核武，起码增加到让美国感受到威胁的数量是必须的。7月30日，欧盟的外交与安全的高级代表博雷利表示，虽然欧盟和美国的关系比和中国的关系更好，但是这却不代表欧盟和美国的对华战略一致，所以在未来几个月内，欧盟将会重新评估对华战略。这话原本就听着不怎么顺耳，结果就在7月31日当天，欧盟对外行动署的发言人就把矛头对准了中国澳门，对澳门立法会的选举指手画脚，说3道4。不管欧盟这么做是不是为了佐证欧盟和美国关系更好，亦或者是为了拿中国使刀，想看中国是不是软柿子，以此调整对华战略。欧盟既然胆敢对中国动手，那么就必须承受中国的密集反击。中国早就说过，不要干涉中国内政，不要总是当自己是人权教师爷，以此对中国指手画脚，说中国之前先收好自己的尾巴。所以既然有言在先，中国自然不会重复口舌，而如此一来，中国的反击可谓是来得迅速强硬又密集。迅速是因为在当天晚上，中国驻欧盟使团、外交部驻澳公署、澳门特区政府等多方就对欧盟进行了反击。这次反击还直接多方齐上，强硬又密集。例如，中国驻欧盟使团就直接表示，欧盟插手中国内政，严重违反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中方正告欧方，中国不接受任何指手画脚，请欧盟立即停止挑衅行为。而外交部公署更是直接表示，但凡有人敢干涉中国内政，都注定面对失败。从某种程度上来说，欧盟这回还真会作死。虽然目前中国尚且只是密集的发声声讨欧盟，但是也不过是因为欧盟只是口头上说了2句而已。如若欧盟对中国采取了实际行动，那么就不是如今这简简单单的了。特别是在中国作为欧盟最重要经济伙伴的时候，一旦中国反击中带上了经济制裁之类的，那么欧盟还能撑下去吗？这是个否定的答案。甚至到时候欧盟的经济会变成什么样，更不会有人能想象到了。
另外，在今年3月份的时候，欧盟跟着美国对中国实施制裁，结果中国直接反制裁欧盟10名人员和4个实体。当时欧盟受到最直接的影响是什么？中国和欧盟的投资协定受到影响，而这个协定则是欧盟想要扩大在中国的投资，所以这一影响之下，欧盟想在中国赚钱就成了泡影。当时中国就提醒过欧盟不要过度干涉中国内政，没想到欧盟终究还是不长记性。既然如此，下一次中国再出手就不会是像如今这样看情况进行反击了，一定会更加严厉而强硬，让欧盟一次就狠狠地记住教训，看欧盟是否还敢拿中国使刀。